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戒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这里有最专业的戒槟榔戒烟戒酒知识，健康又实用。为何开始戒烟了，咳嗽反而厉害了？这也是将要戒烟成功的表现。其实为了身体的健康，还是抓紧时间戒烟为好。但是很多的人表示，在自己戒烟的过程中，出现了咳嗽加剧的情况，让很多的人都感到非常的不理解，究竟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我们都知道，烟草中含有大量的有害物质，比如焦油、尼古丁、一氧化碳等，这些成分进入到身体中，很可能就会在人的肺部堆积下来，容易出现咳嗽痰多的情况。所以在我们的身边，那些长期吸烟的人，往往都会伴随着剧烈咳嗽的情况。但是很多戒烟的人表示，自己在戒烟一段时间后，发现自己每天早上起床后都会出现剧烈咳嗽的情况，甚至有时候会咳出深黑色的痰，这让很多的人感到非常的恐慌。当有这种情况的话，也应该感到高兴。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，这说明你的肺已经变得非常的轻松，肺部的排毒和代谢功能正在慢慢的变强大，肺部正在逐渐的好转。这种情况表明肺正在努力的排出堆积的毒素和垃圾，希望你能够继续坚持下去，千万不要在此时选择继续吸烟，这也是将要戒烟成功的表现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关注我，带你戒除各种不良嗜好。